Hello，大家好，我是 KNL 花呗的小金，爱模型、爱科技、爱生活的小金。今天我为大家带来的这款模型呢，是一个大家伙啊，是一款1:35的这样一啊1:350的这样一款中国人民解放军的这样一个辽宁号航空母舰。这个是小号手的啊，当这款上市的时候啊，应该是。辽宁号还没有正式服役啊，具体的名称啥的应该是还没有最后定下来啊，所以它这个产品的外包装上呢，本身的话应该是也没有印辽宁号的几个字儿的，因为当时大家应该还不是很确定这是中国首艘的航母，具体是个什么名字啊？小号手呢抢的市场。我应该说错了，我刚瞄了眼这个包装啊，它上面写了辽宁号，那应该是我记错了啊，大家看一下啊，哎，看到没有？这个是05617，这款是2017年上来的啊。斜角啊，能看得全一点吗？那还是正角吧啊。看一下，左上角是 PLA Navy's Aircraft Carrier，辽宁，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航空母舰，辽宁号啊。它的整个完成品的长度是872.5毫米，宽是213毫米，然后它的零件要超过920个啊。不适合3岁以下啊。我不知道他们是怎么定的规则，有时候他那里写的是，不适合3岁以下，有时候写是要大于14周岁啊，不知道他那怎么定的啊。然后这边有一个辽宁号的这样一个徽章啊，上面写的是"永远忠诚，永争第一"。看一下，他这边是一个。看起来像是一个电脑的油画的感觉啊，然后右上角是一个小号手的 logo。那在我印象里，记得好像当时是没有"辽宁号"这几个字的啊，是它再版的又重新印了一版的包装吗？还是我记错了？好像1:700的字，我记得好像当时出的这个航母好像是没有写是"辽宁"的啊，也可能是我记错了。如果有知道网友可以跟我说一下啊。看侧面这边是带这个金属十个片的啊，水贴纸有三个比较丰富啊，三片啊。然后这边歼十五有8架啊，卡二八有4架，然后卡三一的预警机有2架，然后直八有4架，然后直九有2架。好，看下这个介绍。辽宁号航空母舰是中国海军001型航空母舰的首舰，是中国海军配备的第一艘可搭载固定翼飞机的常规动力航空母舰。辽宁号航空母舰的服役标志着中国海军取得了辉煌的成果，具备了万里集结、远洋作战的攻防能力，进一步提升了维护领土、维护海权的能力。辽宁号航空母舰其原型属于库兹涅佐夫元帅级，原名瓦良格号，于1988年下水后尚未完成西装时，苏联解体。由于船只于乌克兰建造，故此苏联解体后，这艘建造中的航空母舰就由乌克兰接收。截止1991年，该航空母舰的建造率已达到68%。可是由于冷战后乌克兰没有足够的经济能力继续建造如此复杂的舰船。故此，持续性的建造计划被迫终止。
该舰后来由中国以2500万美元的价格从乌克兰购买，后在大连造船厂进行改造，并于2012年9月25日交付入列。这款模型是2017年上来的啊。好，据说当时，这款。这艘航母的瓦兰格号拖回来还经历了一些小风波啊，其实也并不是大家所想的，只拖了一个船壳，它当时它的动力系统都是比较完整的啊，只是它的一些电子设备啊，都是被武器系统都被破坏的啊。然后我们看一下另外一边是一个俯视图啊。起飞位置有一二三个起飞位置啊，主要是 PS 材料这个材料啊，然后这边是一个电脑的模拟的一个 CG 图，很大啊。侧面的话没有什么啊，都基本上就是这个正面的一些缩小，编号是05617。我们把它打开。这款模型好像是多少来着？300多吧，还是挺划算的。好，我们先看一下这个说明书啊，这是图章指示。主要是金色、船底色、亚光黑、浅灰色，然后亚光白、引擎灰色和橙色。对，然后这边看一下板件啊，这个就比我之前开箱的那个1:700的那个就确实要大很多了啊，大一倍，然后里面的细节应该会比较好的呈现出来。据我所知，好像现在做这个题材的也只有小手的一家啊，国外的好像都没有做过。那个库兹涅佐夫号可能其他家还有出过啊，但是这款辽宁号，包括后来的山东号，应该都是小手独家吧，我估计啊。然后滑跃起跳，然后这边一个密集阵啊，中国的密集阵。救生筏，你说实话，航母还是比较简单的啊。一个通制的一个甲板，然后舰桥，然后看有没有机库啊。我看一下，这款好像是没有机库的。那看一下啊，它没有做那个内购的啊，没有做内购，应该是。没有做内购啊，确定没有做内购。所以这款的话，应该是改遥控的话，还是比较常见的啊。好，咱们把它说明书先放在一边，然后这边有一个比较大的贴纸啊，大家看一下，比我手掌都大很多。主要是甲板的一些跑道线啥的啊，然后这边舰桥的一些。水贴纸，然后这边直升机起降的位置，然后这边就是舰载机的一些机翼上的徽章，16啊，很大。我们抓紧时间看一下，这个应该是舰桥的部分。现在天比较热啊，我估计我这个手机到时候摄像时间久了会宕机啊，我们速度快一点。这也是舰桥的部分，大家看一下。也是上层建筑啊，也是上层建筑，然后这边可能有一些甲板的部分啊。中间的看一下，这个是什么啊？这是舰载机的部分。看
这个卡赞，卡赞一还是卡赞二啊？我看一下，我都不记得。卡赞一啊，卡赞一这个预警机，还有卡二八的直升机。这个是直九。这个是应该是直八吧。那个细节就是做的一般般啊，它这个没有用到透明件啊。啊，这个是歼十五。这边还有一个透明的，就是啊，座舱盖啊。这边应该是，这好像是直九吧，啊，直八。哦，这个是卡二八和卡三一啊，不好意思，我看错了，这做的有点，因为它是分体的，所以我看的不太懂。这个应该是直八啊，这个大很多。这个也是，当然这个板件是2003年，大家看一下，它有一个 logo 啊，有个标注2003年，基本上通用的啊。然后这边是一个金属的蚀刻片，主要还是这些啊，天线的啊，发射塔之类的啊。好啊，这个舰载机呢，咱们就看的差不多了啊，咱们把它合起来。然后这边也是上层建筑，还有一些板件啊，然后就是甲板。看一下，这个应该也是护栏啊，甲板上的这些护栏。一些天线啊，这个也是舰桥，看一下啊。一些雷达的组件，雷达罩什么的。这边是一些救生筏、救生艇。一些小的天线啥的，这边也是啊，这边是舵啊，然后天线，这个是升降机，这个是机库的这样一个闸门。这是尾舵，这个可能是火箭吧，火箭带。这个甲板看起来有点弱啊。背面很大啊，我们再看一下下面这个是应该是船体的啊，看这个是什么没说，大家看一下。哦，这个是，对，它这个，啊，如果你做水线板的时候啊，它下面这个就不就是很平的这样一个平的底座啊，看一下，
应该是这样的啊，如果没弄错的话，应该是这样的。然后看那边那个白的是什么？这里是一个底座啊，看一下展示架的底座。这个是烟囱，这是桅杆。OK， 我们继续啊，这是烟囱，这是桅杆。这个是应该是烟囱的保安。这边是，这一看你知道啊，这是剑桥的部分。比较简单，说实在的啊。这边应该也是啊。好，展示架、剑桥的部分基本上都是 OK。好，我们看最后这一个啊，这个是最大的这一个板件。这个船壳，哦，看一下，这个船体还是很大的。看一下，跨越起跳的这样一个甲板啊，看一下。这个辽宁号是十几度，我都不太记得了啊，13还是15啊，反正我就记得好像山东号好像是比辽宁号好像角度是大了1到2度吧，更有利于这个舰载机起降。大家看一下啊，这个是可以拆下来的啊，你如果不想做这种行驶中的这种状态的话，你可以把那个红色的平板垫上去啊，就做一个水线板的啊，就水下这部分把它去掉啊，不要。看一下，这里面空间很大啊，可以改遥控是很方便的啊。大家其实看一下，它这个模具其实还是和之前出的那个库兹涅佐夫号应该是一样的，因为大家看一下这个船体，它这个有印字啊，大家看一下1:350，给大家对个焦啊，不知道能不能看到。大家看这里有个1:350的库兹涅佐夫，这是英文啊。是05606和0405605啊，这里04年的这样一个模具啊，只是在上面应该估计做了一些小修改吧啊，因为本身也是辽宁号也是改装的这个瓦楞格，也是库兹涅佐夫级的啊，所以基本上差不多啊，就是甲板有点改动，大家看一下。过一下啊，右舷看一下啊，
底部的看一下啊。OK， 今天开箱的话就这样子，一个超大的1:350的啊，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航空母舰首舰啊，辽宁号航空母舰，小号的编号是05617吧，我看一下，小号的编号05617啊。OK， 今天开箱就这样，大家对我视频感兴趣，一定要记得关注我，我是KF小金。拜拜。